哎呀妈！我豆豆你这站不下了腿。你这馋猫啊！哎呀妈呀！哎呀妈！这都多可怜！瞅瞅这短毛多可怜啊！那龙短毛多可怜！哎呀妈！没吃着啊，没勾着啊，还是舔舔爪子，这是真可怜的啊！还得舔舔，哈哈哈哈哈哈！哎呦我的妈！这么听话呀？每天不抢呢，不敢抢小满呐。哎呀妈妈，这真可怜呐！谢谢他的这个啊，他和我送的这个啊，一路陪伴你啊。好。我他妈踩死！哎呦我他妈，他火一又来了。短毛舔自己爪4K 舔短毛爪。啊！哎呦我天哪，他火一又来一个，10几斤细，得20，他们几个得加起来20多斤。啊，小残疾俩小三花泡豆小花脸，他龙毛衣稍等一下行不行啊？他龙毛衣啊，我先给那个豆和那个先给短毛和没毛喂2个吧。来，短毛来，短毛，他火一不着急吧？他火一啊。哎呦我的妈！怎么？来！哎呀妈，馋死了！他妈没给我们馋死刚才。我先给短毛和没毛喂。他妈没给我们馋死！不是，你没有你名单里边，你先等一下。你不刚才吃过了吗？去，你也下去。豆豆，等一下吧，让豆豆等一会儿。我豆豆来了，完了，他和我现在这豆豆一叫他进来呀，他都不带有任何犹豫的，不带犹豫1分钟的，犹豫1分钟对这个啊罐罐的不尊重。不是我这个腿现在有毛病了，你们是忘了呀？这腿天天脚麻呀！你说你这把又把这个腿啊又压到这个中心上面了。这腿有毛病了，这可不是小事啊！你看罐头都没有了。他和我姨，感谢啊小丸子啊送的这个小鸡鸡啊。哎，懂你的人，你可以刷罐头让他们吃上啊。这个懂你的人，这不上面有那个刷99币的话，他们就可以吃到了。啊，没毛。别往上了啊！你看看那个短毛的心眼子得多多啊！就整事儿了啊！开始搞事情了啊！哎！看你还想啥招啊？在想招呢。哎，我头过不来，我手能过来，我爪子能过来啊。啊，头过来，爪子伸过来了，这还挺有道呢还。哎呦我的天哪！
现在逐个位个个都吃到，这样不公平。懂你的人怎么不公平啊？不公平，那你可以刷呀。来2个小三花，让他吼吼一听听。他得骂我2句。啊，今天没骂人呢。哎妈，这就他往这个腿上，他往这块一站啊，他往这块一站啊，这腿就不疼。哎呀妈，这家伙，喵喵喵喵喵喵！你们要是真有爱心的话呢，就献出你们的爱心啊！这个叫懂你的人。有爱心的人不应该都是献爱心吗？是不是？而不是在这嘴上嘴炮啊，对不对？是这样吧？你看我有爱心，我把他们带回来，是吧？不带回来，他们都冬天都得冻死。你有爱心的话，你不别光嘴上说一说呀。这没毛病吧？这话呀。好了，没了。你的爱心不成啊，懂你的人呢？感谢啊，剩下的果实啊，送的这个小心心啊。啊。问号说，我也是黑色的，我最黑，眼睛都看不到那种。泡豆豆小三花我看看啊，小残疾搁哪呢啊？来你看看，就这种猫，这个懂你的人啊，这是我们家的小残疾啊，腰不好，神经有毛病，娘胎里带来的。神经不好，娘胎里带来的。我是它的第3任主人。像这种猫给你，你会要吗？天天拉屎因为腰不好啊，后腿使不了劲，一使劲就不僵直。猫都靠后腿尿尿或者是大便小便，今天拉一地都是。这你们要真是有爱心的话啊，可以让他们一起吃。那块有个墨镜啊，有墨镜你可以撒冻干啊，一把冻干，他们都能吃到。啊，没事别，就是你说的我自己吧，我就想看看热闹，是吧？就不要轻易的发表言论。别寒了，这帮就是别寒了，是寒了主播的心。你们呢，就是你们呢，就是你们的言论呢，都是造孽呢，欺负老实人都有罪呀。给自己的孩子，给子女啊，积点德。小三花泡豆豆小花脸。感谢啊，这个熊啊送的这个小心心啊。赶紧喂他，你就刷礼物呗，赶紧喂他呀！这个懂你的人呐，让你搁这逼逼啥呀？你搁这啊？那我多讨厌呢你啊！泡，来。没毛，你吃过了。他泡还有谁来着？小花脸，还有个谁来着？我不知道有没有斯凯奇。
就是有的人嘛，在这犬吠，这是我们家的炮啊。昨天晚上我想给你们录视频来着，他打的太急了，昨天炮和梁朝伟打起来了啊，炮被梁朝伟给揍了，按在地上摩擦。啊，炮被那个阿呆给揍了。那阿呆呀，那个大爪子，但是但是炮没给那个炮没尿啊，给阿呆打尿了。炮吧，他以前是在外边，他为啥叫三炮？炮以前在外边啊，就是他来的时候也是他估计得有1岁多了。炮来的时候啊，那是相当厉害的那个这猫，就逮谁只要看到公猫我就给你干。阿呆，厉害啊！阿呆，来完了叫阿呆来了，小花脸上你了。他刷1颗小心心让我，你就上个呼呼啥的呀？啊？哎呀妈，他呼呼一听听，哎我镜头前再看看，那呼呼声都打雷了，他给你撒娇的声音啊。啊！没啥玩意儿，剩个底儿了，给他舔一下吧。花脸啊，你太胖了，给他吃点吧。他没有你大，他俩估计得差1个多月吧，差2月吧。好了。好可爱的小葫芦娃。主播脾气说话堵心了，走了不看了，你快滚吧啊！刷不起就刷不起的，他妈的不刷不起就别刷啊！我用不着你们啊，各位啊，愿意看的就待一会儿，不愿意看抓紧滚出去。哎，还有一个谁来着？他火舞仪啊，俩小簪花，豆，还有个豆是吧？对，还有个豆。这他妈的那种他妈，就那种人，你不用搭理他，刷这，总想当自己就想当救世主，想当救世主还没有能耐，然后呢看别人吧啊还看不惯，豆来。吓我一跳，豆，这回到你了，行了，先别蹭了，来，还给快转过来吧，来吧，快来吧，哎，哎呀，哎，你先下去，懂吗？你不吃过一个了吗？这个是念，刚才上来的是安，这个是念，再吃点啊，我把大的先买给你。咱们还是老规矩是吧？大多的崴给你，他那舌头挺长啊，啊，那舌头他舌头还能这样呢，他火舞仪啊，这还能。